为人人，人人为我啊！爱付之肥，爱何东强，乃潘佑竹。阿姨就把阿松交给你们喽。你们这种人就是笨，手脚又慢。要不是因为我啊，哪有办法得到这奖状？为什么要那么鸡婆啊？阿松要是出事，我要怎么办？你的任督官司肥啊，事情就会发生哎。 资肥，董强要结婚了。哎，那什么？